来吧来吧，小宝贝儿们，大海又潮退了，我让大家工具又来赶海了，一起快上车赶海喽！看呐，要想生活过得去啊，头上必须带点绿啊。一个猫眼螺正在推土，哇，好大的肉啊！这个好收了。哇，在这儿，哇，小伙子正在打洞。哇，起火锅挺凶啊，收了。看这儿，又发现了一个小可爱铁头蟹啊，那头和铁一样硬。好可爱啊！放了吧，不要了，太小。哇，它来了，它来了，它来了！看，皮皮虾向我迎面而来。收了，带走。哇，在这里又发现个好东西啊！靠，这么大个啊！我啥呀？这刺猬吗？好大一个，咱也不知道是啥。收了。哇，在这里。